今天呢，我要给大家讲讲椭圆儿啊。大家看，这是一个模型，这是两个定点是已知给出的。那么这段绳子呢，它是没有弹性，不能够伸缩，它是一个定长。好，大家看，我把这两条线绷直了啊，然后我不断的在移动。大家有没有发现我画出来一个椭圆儿？那么这个椭圆儿它要满足什么条件呢？首先这两个定点我把它叫做 F1、F2， 把它叫做交点。两个交点之间的距离呢，它叫交距。我这段绳子的长呢，它的长我们规定是 2a。那么椭圆上的点，它都满足了什么条件呢？它满足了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固定等于这段绳子的长，固定等于 2a。当它在这儿的时候，它做到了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是 2a， 它不断的移动，无论它移动到哪里，它都做到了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等于 2a。 那么这样的点有无数个，这样的点的集合，它就叫做椭圆啊。所以呢，椭圆的定义我们了解一下。平面内到两个定点 F1、F2 的距离的和等于常数 2a 的点的集合就叫做椭圆。两个定点叫做交点，两个交点之间的距离叫做交距。那这里边呢，括号里有一个条件，就是 2a 它需要大于两个交点之间的距离的。为啥呢？如果我不大于，我就没有办法画椭圆了。要么它是个跟它一样长，就是个线段；短一点儿，那连这个端点的交点都够不到了。所以呢，必须的是大于 F1、F2， 你才能够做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啊。然后这样的点有无数个。那么我们研究无论是直线、圆儿还是椭圆儿，我们都要建立直角坐标系，研究它的方程。所以呢，椭圆的方程我就给大家推导一下。我们把穿过两个定点 F1、F2 的这条直线叫做 x 轴。F1、F2 这个线段的垂直平分线，我把它叫做 y 轴。如此建立直角坐标系，那么椭圆儿它就是这个样子的。那么如何去求椭圆的方程呢？因为我们已经有学习了直线和圆儿的方程的经验，就是直线上任意的一点，圆儿上任意的一点，椭圆上任意的一点。任意的一点啊，你代表所有的满足条件的任意的那点，那对 x、y 的值满足的方程，就是我所有的点满足的方程，就是我这条曲线所满足的方程啊。这是求方程的最基本的依据。于是呢，我就设点 M 坐标是 x 逗 y， 它是椭圆上任意的一个点，它代表所有满足条件的。满足什么条件呢？它要满足 MF1 加上 MF2 是那段绳子的长，是定长。定长我们规定用 2a 来表示。什么叫规定？就是毋庸置疑的，你只需要遵守的就可以了。绳子的长就是 2a， 它满足这个。那么两个交点之间的距离我们也规定，两个交点之间的距离呀，我们就把它叫做交距，交距用2c来表示。两个交点之间的距离用2c来表示。既然 y 轴是 F1、F2 的线段的垂直平分线，所以 F1 的坐标显然是负c逗0
F2 的坐标就是西逗0啊，点 M 的坐标我们已经设完了，它是 x y， 满足椭圆上的所有的点都满足这个方程，于是我们就得到 MF1 这是两点间的距离 x 减负西 x 加西的平方加上 y 减0的平方加上根号下 x 减西的方加 y 减0的方，然后等于 2a。这个椭圆的方程可是有点复杂，所以我们要把它化简。怎么化简呢？其中一个根号留在左边不动 ，x 加西的方加上 y 方等于 2a 减去根号下 x 减西的平方加 y 方，然后给左边平方，右边平方。这样的话两个根号分布在两边，化简起来就稍微容易一点儿。左边根号一平方之后根号就不见了，我直接把被开方数展开，所以得到 x 方加上2c x 加西方加 y 方等于右边是两项，第一项的平方4a 的平方减去它们俩乘积的2倍，4a 倍的根号下 x 减西的方加 y 方加上第二项的平方根号不见了，所以呢我直接把被开方数展开， x 方减去2c x 加西方加 y 方，左边有 x 方有 y 方，右边也有 x 方 y 方，左边有西方，右边有西方，我们就把它约掉了。右边还有一个负的2c x， 把它移到左边来或者把它移到右边去，把根号移到左边来，那么我们就得到 4a 倍的 x 减西的方加上 y 方，它就等于 4a 方落下来 2c x 移过去减去 4cx， 每一项都有4，我们就把它约掉了。然后继续化简，左边平方，右边平方，4不要了外边呢就是 a 方，然后根号不见了，里边展开 x 方减去2c x 加西方加 y 方等于右边的这两个式都不要了a 的平方的平方 a 的4次方减去2倍的 a 方西 x 加上西方 x 方，然后再展开 a 方 x 方减去2a 方西 x 加上 a 方西方加上 a 方 y 方等于 a 的4次方减去2a 方西 x 加上西方 x 方，左右两边都有，就把它约掉了。接下来呢，我就开始整理把 x 的项整理到一块儿，未知数优先，所以呢，我们就得到 a 方减西方倍的 x 方加上 a 方 y 方落下来，把常数都移到右边，它们俩结合，有公因数 a 方提出来，这项还剩一个 a 方，它变成减西方。好，当我化简到这儿以后同学们发现 a 方减西方它不过就是一个常数，我们再来探究一下这是 2a， 这是 2c， 你看 2a 是大于 2c 的，2a 大于 2c， 而且我们要么就是两个交点之间的距离是焦距，要么就是定常，我们都是正数，所以就得到 a 是大于 c 大于0的，所以得到 a 方大于西方，所以 a 方减西方它也是大于0的。那么既然它是个大于0的数，我们就可以让这个方程变得更好看一点儿。那么我就令 b 方代表 a 方减西方。b 方是个带平方的项，
显然呢它就是个非负数，所以呢在这里边它不能等于0，那么它就是正数，所以这个方程就变成 b 方 x 方加上 a 方 y 方等于 a 方 b 方，然后最后来一步，等式的两边同时除以 a 方 b 方，于是我们就得到 x 方比 a 方加上 y 方比 b 方是等于1的椭圆的方程我们就找到了，这个方程就叫做椭圆的方程。好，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图，结合我刚才推导的，我们看一下这个图。再一次回顾一下定义椭圆的标准方程 x 方比 a 方加上 y 方比 b 方是等于1的，这个是焦点在 x 轴上的椭圆。好，我们再回过头来看椭圆的定义，要知道定长、焦距、焦点，定长 2a 要大于焦距才可以得到椭圆。那么方程里的 b 方是怎么来的？是我在推导方程的过程当中出现了 a 方减 c 方，而我们知道 a 方减 c 方是个正数，所以引入的 b 方，也就是呢 a 方是有意义的 ，a 是有意义的，绳子的长 ，c 是有意义的，那 b 呢 ？b 它就代表 a 方减 c 方这个代数式的。我把它变换一下，把西方移到左边 ，b 方加西方它是等于 a 方的，也就是在椭圆当中 a、b、c 这3个字母谁最大呢 ？a 老大将来我们在学双曲线的时候还是有 a 有 b 有 c， 那个时候就不是 a 最大了，方程有点像所以不是 a 最大，你就记住在椭圆当中 a 老大，在椭圆当中 a 老大。那么刚才我给大家看的这个图第一个方程就是我们研究过的第一个方程是这个，图是这样的。那么第二个是怎么回事呢？它就是我把穿过两个定点不一定是横着放的，两个定点有可能是这样的。那么这样的两个定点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两个定点之间的距离依然是原来的2c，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依然是这段绳子长 2a。那么这样的点也有无数个这样的点的集合。这样的点的集合，同学们是不是看我又画出来一个椭圆那么我这个椭圆和刚才椭圆仅仅是位置不一样 ，2a 是一样的，2c 也是一样的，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它 2a 是没有变的，什么都没有变，唯独呢，你想象一下，刚才是横着的，现在把它立起来。刚才的 x 轴一立起来就变成 y 轴了，而刚才的这个 y 轴呢，把它竖起来以后，它就变 x 轴了。唯一的变化就是 x 轴给它换了一个方位 ，x 轴变 y 轴 ，y 轴变 x 轴，其他的什么也没变。所以呢，第二个方程我们就不用再推了第二个方程，你就把 x 变成 y， 把 y 变成 x， 它是立式的椭圆，这个是卧式的椭圆。这个焦点一个在上，一个在下，它俩之间的距离还是2c。那么这个焦点的坐标就是0度 c， 它就是0度负 c。好。这是椭圆的两个方程，一个是焦点在 x 轴的，一个焦点在 y 轴的。
椭圆的定义我们讲了，然后呢，方程也给大家推导了。第二个方程呢，立式的椭圆也给大家介绍了。接下来我们要看一道题，消化消化刚才学的知识。大家先看题。我们看一下黑板上的题，这道题它说的是已知三角形 ABC 的周长是20给了我一个定值，顶点 B 和 C， 顶点 A 的轨迹方程。首先我建立直角坐标系，把所有的已知都落实到图上。点 B 的坐标是0到-4，1、2、3、4。点 B 的坐标是0到-4，点 A 的坐标是点 C 的坐标是0到4。点 A 不确定，但是三角形的周长是确定的。点 A 必须得满足啥呢？三角形的周长我们随便的表示一下，连接 AC， 连接 AB。三角形的周长就是 ABC 三条边的和，而其中 AB 呢，其中 BC 呢，是个单位，BC 它等于8。显然呢 ，AC 加上 AB 就等于20减8，这是12。那么我们剖析一下这个式子。A 是什么点呢 ？A 是动点 ，C 和 B 它都是定点。这个式子表达的是一个动点到定点的距离，还是刚才的动点到另一个定点的距离。其实它就是一个动点 A 到2个定点的距离的和等于12，等于定值。那么我们回顾一下椭圆的定义，什么叫做椭圆？就是到2个定点的距离的和等于常数的那样的点的轨迹就是椭圆。那么显然满足条件的点 A 有无数个，满足条件的点 A 它们就都落在椭圆上了。因为只有椭圆上的点才能够做到2个定点的距离的和，一个动点到2个定点的距离的和等于常数。那么这个椭圆就是我们刚才说的立式的这个椭圆，大家看，应该是这个吧？所以它是 y 方比 a 方加上 x 方比上 b 方是等于1的。那么 a 和 b 在哪里呀？2个定点之间的距离叫交距呀，它是2C，2C 是等于8的 ，C 呢它就等于4，所以 C 方就等于16。到2个定点的距离的和是那段绳子的长，是定长，说明12就是这段绳子的长。定长用2a 来表示，2a 就等于12，a 就等于6，所以 a 方它就等于36。在椭圆当中谁老大呢？ a 老大。我们在推导方程的过程当中出现了 a 方减 c 方，我们设为 b 方的，所以36减16剩下20。a 方也求完了 ，b 方也求完了，所以这个椭圆的方程就是 y 方比36加上 x 方比20等于1。好，同学们，大家看一下，明白了吗？
这是应用定义来做题。接下来我们再看一道题，大家快点思考，我们再看一道题。下一个题呢，这是比较重要的体现椭圆定义的一道题。这道题开始的时候并没有说椭圆，上来就给了我们2个圆啊，那我们就老老实实的画图。圆C1，它的圆心是C1，坐标是1逗0，半径是 R1，它是5。圆C2呢，圆心是C2，圆心的坐标是1逗0，有没有发现它们俩是对称的？R2它是等于1的。好，坐标我要画的小一点，负1，圆C1就在这儿。它的坐标是负1逗0，半径是5，2、3、4、5，5个单位。好，画的时候要快画，这样一个圆。圆C2呢，它的圆心是1逗0，它的半径是等于1的，和 Y 轴相切的这样小小的一个圆。而现在我们要求的是什么呢？大家看，我们要求的是什么？我们要求的是另一个动圆，这2个圆半径和圆心都是固定的。一个动圆既与圆C2相外切，说明在圆C2的外边，还要和圆C1相内切，说明它还在圆C1的里边。那么这样的圆我能做出多少个呢？我先尝试着做一下啊。我觉得这好像就是一个，是吧？换一下位置，哎，我感觉好像这还能做出一个，是吧？能做出多少个呢？能做出无数个和C2相外切和C1相内切的圆。那么这个圆就是做到了和C1相内切和C2相外切无数个圆当中任意的那个。它的圆心无数个圆就有无数个圆心，这些个点圆心集中到一块儿，它们的集合就构成了一条曲线。我要求的就是圆心 M 的轨迹方程，所以我就设点 M 的坐标为 x y。需要的时候我们再设我们先剖析一下，我把另一个圆擦掉，我们只留下一个。那么这个时候大家要注意只要学到圆锥曲线尤其是学到椭圆双曲线抛物线，要记住3大解题思想。第一大解题思想就是回归定义，第2大解题思想叫做设而不求因为它变得复杂了，将来我们会要出现好多条线，还要出现椭圆，会出现好多个线和这个椭圆的交点圆和椭圆的交点之类的。所以呢，我们可以把坐标设出来，但设而不求，干嘛呢？使用韦达定理，设而不求，使用韦达定理，用来求弦长
我们学圆的时候，直线和圆相交啊，接的一段线，我们曾经学过弦长公式，它是需要半径的，弦心距的。可是椭圆它是没有圆心，所以呢，这个椭圆的弦长它有特别的方法来求，所以是设而不求，使用伟大定理用来求弦长，这是我们将来要用的。第3个解题思想就叫做抓住几何特征，抓住几何特征，并用式子表达出来，并用式子表达，这句话特别重要，尤其是用式子来表达。因为解析几何，它就是用计算的方式来解决几何的问题，解决图形的问题，所以呢，你特别需要式子。那么对于这道题来说，同学们要把这3大解题思想记下去啊！这3大解题思想，我们一个一个的要用啊，因为椭圆这个地方我们要讲好多东西。那么这道题我怎么去入手呢？怎么去入手？找几何特征啊？什么特征？一个外切，一个内切，总之它突出的几何特征就是切。只要提到相切，我就要表达我们学圆的时候学两个圆相切的条件了吧？圆 M 与圆 C2 相外切，连接你们俩的圆心是经过切点的。这个半径呢是 R， 这个半径是 R2， 当然 R2 等于1，我们知道了，也就是MC2 它是等于圆 M 的半径是 R 加上 C2 的半径1。只要把这个式子摆在这儿，就表达了圆 M 和圆 C2 是外切的。那你和圆 C1 相内切，不要只是看到这个图就完了，一定要把几何特征表达出来，那我就连接 MC1 并把它延长，相切的两个圆，圆心的连线是经过切点的。老师为什么要说经过切点这句话呢？因为这是切点是在两个圆的圆上的。C1 和圆上的点，你看这段距离这就是 R1，M 和圆上的点这段距离就是 R， 所以呢 MC1 这两个圆心的距离是这个 R1 减 R，R1 呢是5减去 R。那么我要求点 M 它所在的这个曲线，它的轨迹方程怎么办呢？我现在找到这两个式子了，我要整理它，我要把我不知道的都消掉，所以我让两个式子相加 ，MC1 加上 MC2， 它是等于6的。接着我再继续剖析M 是什么点呢？ M 是动点。C1 呢，它是定点 ，C2 呢，当然也是定点。那你这个式子表达的是不是一个动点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是常数？如果一个动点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是常数，回归定义是不是符合了椭圆的定义？那么点 M 它的轨迹方程就是椭圆，点 M 满足条件的点 M 是落在椭圆上的。那么点 M 你看落在哪个椭圆上它就落在这个椭圆上了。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两个定点叫什么呀？交点。两个定点之间的距离是焦距，它是2C，2C 就等于，这是一个单位两个单位，2C 等于2，显然 C 就等于1，所以西方等于1。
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是常数 2a，2a 就等于6，所以 a 就等于3，所以 a 方就等于9。那么我是焦点在哪个轴的呀？我是焦点在 x 轴的椭圆啊。标准方程我们已经学过了，是 x 方比 a 方加上 y 方比 b 方等于1。a 方我已经找到了啊，在椭圆当中 a 老大 ，b 方等于 a 方减 c 方，9减1是8。所以这个椭圆我们就求完了 ，x 方比9加上 y 方比8等于1。好了，我们回顾一下这道题啊。这道题呢，就是先抓住几何特征，一定要用式子来表达出来。重要的事情说3遍。我画了3条波浪线，足以证明它有多重要，表达特别重要。你不是内切了吗？那你就满足这个。你不是外切了吗？那你就满足这个。R 是不知道的，我想把它约掉，我让两个式子一相加，然后我一看，点 M 是动点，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等于常数，回归定义。所以呢，我们就知道它的轨迹方程一定是椭圆，而且是焦点在两个定点就是焦点呢，焦点在 x 轴的标准方程我们就写出来。谁是 a 呀？谁是 b 呀 ？a 方 b 方，我们就顺利的求出来了。好，这一节课呢，我给大家讲了什么叫做椭圆。到两个定点的距离的和等于常数 2a 那段绳子的长，它一定要比两个定点的距离要大那么满足这样的条件的点的轨迹就是椭圆，两个定点叫焦点，那个定长绳子的长叫 2a， 然后我给大家推导了2个方程，给大家做了2个题，然后呢，解题思想贯穿我们学习圆锥曲线的始终，要把这解题思想记住。好了，这节课就给大家讲这么多，下节课再见。